刚才我们说我们就是在设定里面的就是那个什么其他，就是 line 点其他，然后点设定，然后再点那个什么我的账号嘛，还是设定账号那部分，我打入我要用的 email，然后呢，另外把密码打好，按确定。好，这时候呢，说确定之后，它会传一个到那个电子邮件信箱，会到那个电子邮件，就是你这个的电子邮件信箱，所以你必须要到那个电子邮件信箱。好，我来马上进去一下哈。就是它会送一个那个验证码到你的 email 里头去，我要登出一下哈，因为我这是另外一个的。诶，错，等一下，这边。好，你看我是不是就收到一封信叫 Line， 有没有？我点进去，看到这个就是验证码2211，所以我把221打进去这里，回到这个手机这里打2211，然后进行认证。好，电子邮件已经设定成功了，这是在手机上设定完成了。我回到电脑版的 Line， 一样我打入一样的刚才注册的一样的电子邮件信箱，然后呢密码一样打上去，刚才我打的密码，然后按登录。嘿，这边又出现什么2291？你看，有没有看到这个我的电脑画面？手机画面有动了，它自己切到另外一个输入认证码，所以这时候我在这里再打2291，然后用户确认。因为你在电脑版上装好了之后，在手机上他要去这个手机，因为他怕别人拿你的账号密码去注册了，所以他会传一封让你手机也知道。所以你看我的电脑版是不是就可以了？那比如说呢，来我给各位看哦，我手机我同时呈现一下给各位看。来，比如说我请谁可以传一封讯息给我？谁传？我们传到那个中山社大的，还是传一封传一个那个图片就好？那还是要请可以出那个，谁可以传一下在这里？所以我们可以同时看电脑版的跟那个什么手机版的。那不然我来传好了。我来传了吗？传好了没？好，有人传来了。好，你看这个底下这边有一个跑出来，噔，然后跑出来这个就是电脑版的，你有装了电脑版的 Line， 电脑底下就跑出来一小格，然后一小段时间就会消失掉。然后你有没有看电脑版这边有出现一个一？这是手机版的这边中山社大这边是不是也出现一个一？其实都一样的。比如说我这边点两下进去看，手机的点两下出去看，这个有讲到中华电信的费率问题。我们再来换，你看我这边只要手机读过了，电脑版的也就当做读过了，你看它就不会让你再重读一次。反正对，它就会做连接了。所以今天你在这边看也是一样可以看得到。你这边看一样是可以看得到。等一下这边先取消掉，这边也是可以看。所以这样就很方便。你要以后像传讯息，我觉得如果在电脑版我打字比较快，我就可以点电脑版的起来。
哎，我就比如说嗨大家好好了，嗨，你看大家好，哎，店老板觉得打字很快，我就这样打一打送出去，有没有？所以大家一样做得到，所以这就是电脑版的好处。哦，所以如果各位是在家里自己自用的电脑，或者公司的电脑也是你自己在单独用的，你可以把它装上 Line，那你的手机就可以不用一直拿进拿出。哦，除了接电话之外，其他的如果人家常常在传 Line 的东西，你就你甚至你设无声，来，我们再请您再传一个好不好？谁再传一个一下？各位可以看一下哈、除了这边会出现一个讯息之外，你的这个 Line 也会闪灯，会闪黄黄的。来，谁帮我传一个图片或者图片也就可以了啊，传一张图片就可以了。好，然后来，小芬已经传送了个贴图，有没有？这边就等下我还没有按哦，它就会一下子它就消失下来。然后各位刚才有没有看到我这个 line 刚才有在闪灯？有没有？OK，所以的话这样子，那个什么，基本上那如果你的电脑声音又关掉，其实你只要看闪灯就好，你有 line 的讯息来，也没有人会听到，对不对？对对，哎，那所以赖进，像刚才我没有静音赖进来，你有没有听到咚咚咚咚？对，就这样的音。OK，好，所以装电脑版的其实还蛮方便的，但是装电脑版有一个小小的坏处。来，我们看一下手机版的哈，比如说来妞妞，因为您打的之前您打的那个名字就叫妞妞而已，是我再改成叫妞妞底线牌因为这样我比较好那个确定这是谁。但是呢，在电脑版上，我让我们看一下，我找一下哈，诶，还是有改，有的会是这样子，我先跟各位讲一下，有的会情况是说原本可能他是打英文，那我为了要看懂那个人是谁，常常他打英文我会不记得那个人是谁，我自己把它改成中文名字了。可是，在电脑版上有时候还是会呈现那个人的英文名字，对，OK，所以偶尔还是要回头来对照电脑版的说因为手机版上我已经改成什么名字，我才知道那个人的英文是谁，OK，好，这就用电脑版的，各位有兴趣回家可以去把它装起来。